在南京有一个地方最能代表它的历史文化发展，那就是秦淮河景观带。这里是被高有20米的明城墙包围的一片区域，在城墙的不同方位依然保留了旧时的城门，你也可以登上城墙，走在上面，感受着坚不可摧的古代城垣。景区的内部主要以夫子庙为中心，秦淮河贯穿其中。你可以乘坐游船游览一圈，感受烟笼寒水月笼沙，夜泊秦淮近酒家，杜牧诗中描绘的景象。这里是儒家思想与科举文化的荟萃之地，这里的江南贡院是历史上规模和影响最大的科举考场，明清两朝有半数的官员都出自这里的考场。这里的长廊内陈列有科举考生使用的各类物品，还有关于科举考试的介绍等。这小小的空间就是考生考试期间要生活9天6夜的号舍。鼎盛时期，江南贡院共有20000多个。中国古代最后一位探花，应试3科，会试2科，一共在号舍待了45天，所受的苦难难以想象。从中心区域出来后，可以往老门东方向走，因为这里在中华门东侧，所以叫老门东。这里是南京传统民居聚集地，古代一直是富商世家宅院所在地，最早在三国时期就已经有居民居住于此。秦淮河景观带在白天和夜晚游玩有着完全不同的感官体验，如果时间空余的话，建议在不同时间游览2次。我还走了一些不在景区内的当地居民区，路边卖的大闸蟹10块钱一只。左边公的右边母的，我们去拿这个公的给我便宜点。回去回去回去给你吧。好。还遇到了这只讲话的八哥。你会说话吗？你好，这只很可爱的猫。You're really beautiful。另外，南京的美食小吃都很美味，盐水鸭、汤包、鸭血粉丝、梅花糕，每一样都要吃一次。你给我放在那就好。走在秦淮河边的这片区域，一边感受南京历史人文，一边享受美食，来到南京的我很难不爱这里。